的很震的很大。可以讲一下感觉。觉得很久没这种感觉，很久没有这么震的感觉，初恋的感觉，初恋的感觉。按摩用传景最爽快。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传景特派员小包。那今天呢，就来街头实测我们传景的酸痛按摩机。有感觉，很酷是不是？它就会感觉有没有像是那种人家在帮你按摩的感觉？有，这力道很够。好，小姐呢？整个在跳，整个都在跳。像有人在敲打，对，蛮奇特的，很微妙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很像有人在敲，很像有人在敲。这个酸痛按摩机，它就是在模拟真人在帮你揉捏，或是说帮你按摩敲打的感觉。背后这边它有一个好像东西在震动，这样拍打，这样整个肩颈这边一整条过去都还蛮舒服。蛮舒服的，有一种就是很像别人真的帮你按摩的感觉。有抽动的感觉，对不对？越来越快，蛮舒服的，在捶的感觉。双手在捶。哦，变化蛮多样。就是自己不用去捶打，有人帮你服务，那很好。很跳动。哦，有没有像是好像人家在帮你后面这样子打捶？会有捶背的感觉哦。我们这个东西你可以直接放在你的公司，或是说在带小朋友的时候，甚至你在背带的时候啊，就可以贴在里面做使用。传景酸痛按摩机体验，赞。像有人在帮你按摩？有。好真的哦。好舒服啊！有没有舒服？舒服啊！舒服哦，是哦。哑铃用传景上爽快。丢啦，碎啦，真的有感觉哦，真的有感觉。人真正在甲你俩有哦。有啊，是那边哪讲啊？假去的啦。假去的哦。真正人在甲你俩嘿啦。有。好，好，阿妈谢谢哦。好，谢谢。